果你来中国生活一段时间，你可能会发现一件有点奇怪的事情。很多中国人每天看手机好几个小时，微信里有朋友，微信里有同事，微信里有家人，但是真正打电话的时候，好像越来越少了。真的。而且现在如果晚上突然有人给我打电话，我第一反应不是接电话，而是想发生什么事了。我也是，前几天晚上快11点的时候，我正准备睡觉，手机突然响了。我看了一眼，发现不是微信消息，而是电话。那一瞬间，我竟然有一点不习惯。因为平时已经很少接电话了。对，我后来才发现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接到朋友主动打来的电话了。平时大家联系我，基本都是发微信，所以当电话铃声突然响起来的时候，我反而会愣一下。特别真实。现在如果朋友突然打电话给我，我脑子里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不发微信？而且很多人现在打电话之前还会先发一条消息，对，方便接电话吧。先发消息，等回复，然后再打电话。好像直接打电话已经变成一件需要提前通知的事情。其实这样想想挺有意思的，大家每天都离不开手机，但真正打电话的时候，好像越来越少了。有时候我在咖啡店里或者坐地铁的时候，突然听见电话铃声，我都会下意识看过去，因为现在大家听到最多的声音，好像已经不是电话铃声，而是微信提示音。这么一说还真是，我感觉电话铃声都快变成一种少见的声音了。对了，如果你是第一次听我们的节目，我是月宁，我是逸晨，欢迎来到汉语微风。今天我们想从一个很小的生活现象开始，聊聊中国人的沟通方式这些年到底发生了什么变化。为什么很多事情不再打电话，而是发微信？为什么电话越来越少，但大家好像又比以前联系的更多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。其实我认真想过这个问题，我觉得电话和微信最大的区别是，电话总是突然出现的，比如你正在吃饭、正在工作、正在看电影，或者已经躺到床上准备休息了。电话一响，你马上就要决定接不接。而且最麻烦的是，你根本不知道对方要说什么。如果说到微信，我至少能先看一眼内容，但电话不一样，只有接起来以后，你才知道对方到底找你做什么。还有一个很小的变化，我发现现在很多人并不是不喜欢聊天，他们只是不喜欢被突然打断。这个特别准确。如果你提前告诉我晚上8点我给你打电话，我完全没问题。但如果电话突然响起来，我的大脑会立刻开始工作。我会想是谁打来的，为什么找我，是不是有什么急事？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而且你还不知道这通电话会持续多久。没错，微信可能10秒钟就结束了，但电话有时候1分钟，有时候20分钟。我以前有个朋友特别喜欢说一句话，我就问你一个问题，结果每次都能聊半个小时。我以前也遇到过这样的人，后来看到他的电话，我会先看一下时间。如果我正在忙，我甚至会想着晚一点再回。我前几天还遇到一件特别好笑的事情。晚上10点多，我正躺在床上刷短视频，一个平时几乎不打电话的朋友突然打电话给我，我一下就坐起来了，因为我以为出了什么事。结果呢？结果他说：“你知道附近哪家烧烤店还开门吗？”我当时已经做好了听坏消息的准备，结果他只是饿了，而且最后还问我要不要一起去。这个问题确实不像需要打电话。对，
如果他发微信问我，我一点都不会觉得奇怪。但电话打过来的那一刻，我真的紧张了。我觉得这也说明了一件事：以前很多小事情都会打电话，现在很多小事情已经直接发微信了。对，问朋友在哪里，发微信；周末有没有时间，发微信；发照片，发微信；发位置，发微信。很多以前需要电话解决的事情，现在几条消息就结束了。所以慢慢的，电话留下来的事情越来越少。剩下的往往都是比较急的事情，或者比较重要的事情。时间长了以后，很多人就会形成一种习惯，电话一响，很多人脑子里第一个想法就是不会有什么事吧？而且我发现，现在很多人接到陌生号码的时候，也会先犹豫一下。我也是，有时候手机一响，我脑子里的第一个问题已经不是谁，而是不是快递到了。哈哈，这个太真实了。我看到陌生号码的时候，第一反应也是猜：快递员、外卖员、网约车司机，还是广告电话。我刚刚想了一下，我昨天接到的2个电话，一个是快递员，一个是外卖员。真正和朋友说话，反而是在微信里。我昨天接了3个电话，一个快递员，一个外卖员，还有一个网约车司机。朋友呢，一个都没有。这一点其实很有意思，大家一直都在联系，一直都在聊天，但电话却越来越少。其实以前中国人也很喜欢打电话。我还记得以前没有智能手机的时候，很多人会专门买短信套餐。对，那个时候短信和电话几乎就是最重要的沟通方式。现在回头看，好像已经是另外一个时代了。后来慢慢的，有一个东西改变了大家的沟通习惯，而且不只是聊天习惯，甚至改变了很多中国人的生活方式。很多人觉得它只是一个聊天软件。但它其实远远不只是聊天软件，中国人不是不沟通了，只是把沟通搬到了另外一个地方。工作用它，朋友聊天用它，约吃饭用它。很多以前会打电话解决的事情，现在也在里面完成。而那个地方就是微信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微信到底改变了什么。很多外国朋友到了中国以后，最惊讶的事情之一，可能就是微信到底有多重要。其实我后来发现，问题可能不是中国人不喜欢联系了，相反，我觉得现在很多人联系的比以前还多，只是联系的方式变了。以前如果想找一个朋友，可能要打电话，现在打开微信，你会发现朋友、家人、同事好像一直都在身边，大家随时都可以说话，但又不用一定马上回复。对，而且这种感觉特别明显。我有时候会想，如果把我一天的沟通记录都拿出来看，大部分应该都发生在微信里。早上起床先看微信，中午和同事沟通看微信，晚上和朋友聊天还是微信。有时候一天发几十条消息，结果一通电话都没有。我也是，有时候早上醒来以后，我第一件事不是看新闻，而是看看微信，家人有没有发消息，朋友有没有找我，工作群里有没有新的通知。因为很多生活里的事情现在都已经放进微信里了。而且很多外国朋友刚来中国的时候，会很惊讶微信到底有多重要。因为在一些国家，聊天软件就是聊天软件，但是在中国，微信已经不只是聊天工具了。很多人的工作、社交，甚至日常生活，都会通过微信完成。对，我认识一个外国朋友，他刚来中国的时候，经常问我，
为什么什么事情都要加微信？后来他发现约吃饭要加微信，租房要加微信，参加活动要加微信，连认识新朋友以后，大家交换的也不是电话号码，而是微信。这个特别真实。现在如果有人问我要联系方式，我第一反应就是打开微信二维码。我已经很久没有主动告诉别人自己的电话号码了。而且微信有一个特别大的优点，就是它给了大家一点空间。如果收到电话，你必须马上回应，但微信不一样。你在开会可以晚一点回复，你在吃饭也可以等一下再回复。所以很多人会觉得微信没有那么大的压力。对，我觉得这一点特别符合现在的生活节奏，因为大家每天都很忙，也经常同时做很多事情。微信给人的感觉更像是我先告诉你这件事，你有时间再回复我。电话则更像现在就聊。而且中国人还发展出了很多很有意思的微信习惯，比如语音消息。我发现很多外国朋友刚开始都不太习惯，他们会觉得要么发文字，要么直接打电话，为什么还要发语音？我以前还专门问过一个外国朋友这个问题，他说刚开始收到1分钟语音的时候有点紧张，因为不知道里面到底说了什么。但后来他慢慢习惯了，因为语音确实很方便，尤其是在路上、在开车或者手里拿着东西的时候。我妈妈就特别喜欢发语音，有时候她明明只想告诉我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但一段语音会先从天气开始，说今天买了什么菜，然后再聊几句邻居家的事情，最后才说真正想说的话。这个真的太真实了，我妈妈也是这样。所以现在看到长语音，我都会先看看时间，如果是1分钟以内，我马上听；如果是3分钟以上，我会先做好心理准备。不过我觉得语音消息很符合很多中国人的习惯，因为它比打字快，又没有打电话那么突然，你说完就可以发出去，对方什么时候方便，什么时候听。所以很多以前需要打电话的情况，现在发语音就够了。这也是为什么电话越来越少的原因之一，因为微信给了大家很多新的沟通方式。除了语音以外，我觉得微信群也是一个特别有中国特色的东西。我微信里有很多群，有些群已经很久没人说话了，但大家还是留着。我也是，有时候准备删除的时候，又会觉得留着也没关系。我前几天还看到一个3年前的旅行群，里面最后一条消息已经是2年前发的了，但是那个群还在。好像那个群本身已经变成了一段回忆。而且很多以前需要打电话通知的事情，现在直接发到群里就可以了。比如公司开会、朋友聚会、周末吃饭，甚至很多小区通知也是发群消息。这一点外国朋友可能会觉得很新鲜。有时候刚搬进一个小区，就会被拉进业主群，很多生活信息都会在里面出现。所以有时候我会觉得微信群有点像以前的社区公告栏，只不过它搬到了手机里。对，微信红包也是一个特别有意思的例子。春节的时候，很多平时很安静的家庭群会突然热闹起来。红包一出来，大家都出现了。还有表情包，有时候朋友发来一个消息，我不知道怎么回复，一个表情包好像就够了。有时候一个表情包真的比一句话更有用。所以有时候我会觉得大家并没有不联系。只是大家已经习惯在微信里联系了。对，电话越来越少，但消息越来越多。大家还是每天聊天、分享生活、约朋友见面，只是这些事情不再通过电话完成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电话其实也没有完全消失。对，有些时候中国人还是会打电话。
而且那些时候往往都很有意思。接下来我们就来聊聊现在的中国人到底会在什么情况下主动打电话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电话其实也没有完全消失。我刚刚认真想了一下，我昨天接到的几个电话，好像特别能代表现在很多中国人的生活。早上一个快递员，下午一个外卖员，晚上一个网约车司机。朋友呢，一个都没有。我差不多也是这样。而且最有意思的是，我现在看到陌生号码的时候，已经不会先猜是谁了。我会先猜是不是快递到了，或者是不是外卖员找不到楼，因为平时真的很少有人直接打电话给我。我也是，有时候手机一响，我甚至会下意识想，我最近买了什么东西吗？因为现在很多电话已经和日常生活绑定在一起了。对，而且这些电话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就是事情需要马上解决。发微信太慢，所以直接打电话最快。我觉得快递员就是一个很典型的例子。现在中国很多城市收快递特别方便，有时候一天收到2、3个快递都很正常，所以快递员打电话已经变成很多人的日常生活的一部分了。而且电话内容几乎都差不多。你好，在家吗？快递放哪里？放快递柜可以吗？有时候电话一接起来，我甚至已经知道对方下一句要说什么。说到快递柜，我突然想到一个外国朋友，他刚来中国的时候，有一次快递员给他打电话，说帮他放进快递柜了，结果他完全不知道快递柜是什么。呵呵，那后来呢？后来他给我发消息，问我什么柜子，为什么我的快递在柜子里？我花了好一会儿才解释清楚。后来他学会以后，反而特别喜欢这种方式，因为不用专门在家等快递。这个确实很中国，很多人已经习惯了。快递员打个电话，东西放进柜子里，过几个小时再去拿，整个过程可能只需要几十秒。而且除了快递，我觉得外卖电话也特别有代表性。这个我太有发言权了，因为我点外卖真的不少。有时候看到陌生号码，我甚至会有一点开心，因为我知道大概率不是广告电话，而是我的奶茶或者晚饭到了。这个想法很真实。真的，有时候我正在工作，手机突然响了，一看是陌生号码，我马上想到的不是麻烦来了，而是奶茶来了。而且现在很多中国小区门口都会有专门放外卖的地方，有些是取餐架，有些是专门的外卖柜。骑手到了以后，可能会打电话告诉你放在哪里。对，有时候他们会说的特别详细，放在左边第2层，放在便利店旁边那个架子上，放在3号柜。有时候我觉得他们比我还熟悉我住的小区。所以我现在接到很多电话的时候，会觉得自己不是在聊天，而是在处理一件事情。这个说法特别准确。以前电话更多是为了交流，现在很多电话是为了确认，确认人在不在，确认东西放哪里，确认什么时候到。而且这些电话通常都很短。对，可能10秒钟就结束了。说完重点，马上挂断。很多时候甚至没有多余的话。除了快递和外卖，我觉得网约车司机的电话也很有意思。这个场景很多人一定都经历过。你叫了一辆车，司机快到了，电话马上来了。然后通常只有一个问题，你在哪儿？或者我已经到了。虽然地图上已经能看到位置了，但有时候人太多，或者路比较复杂，直接打电话还是最快。我发现现在保留下来的很多电话
其实都有这种特点，他们不一定是为了聊天，而是为了快速解决一个具体问题。对，所以有时候我会觉得电话没有变少，只是和以前不太一样了。不过，除了这些生活场景，我觉得还有一些时候，大家还是会主动打电话，比如医院预约、联系客服，或者遇到一些比较着急的事情。因为有些事情文字说不清楚，而且你希望马上得到答案，这种时候电话还是最快的。所以电话其实没有消失，它只是承担了和以前不一样的工作。而且我觉得最有意思的是，很多时候我们已经习惯了这种变化，平时几乎不打电话，但需要的时候还是会毫不犹豫地拿起手机。不过有一种电话，我觉得和快递、外卖这些都不一样。家人的电话，对，尤其是爸爸妈妈那一代人，他们对电话的感情好像和我们完全不同。而且这可能是最有意思的地方。因为聊到这里，我突然发现，电话在很多场景里已经变成了工具，但和家人打电话的时候，好像又变回了另外一种东西。接下来，我们就来聊聊为什么很多父母还是喜欢打电话，以及为什么有些声音好像一直都没有被微信代替。聊到这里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，现在很多事情都已经搬到微信里了，但有一种电话好像一直没有消失。家里的电话，对，而且很多时候事情根本不着急。有一次他给我打电话，我以为发生什么事了，结果接起来以后，他第一句话是：“今天降温了，你穿外套了吗？”这个太真实了。我妈也经常这样，有时候我看到她打电话过来，会以为有什么重要的事情，结果接起来以后，她只是问我晚上吃什么。后来我发现，对于很多父母来说，电话和微信的区别可能没有我们想的那么大。怎么说？我们发消息的时候，通常是因为有事情要说，但很多父母打电话的时候，不一定是因为有事情。只是想聊聊天。对，我妈妈经常说一句话：发消息太慢了。我妈妈最喜欢说，打电话比较快。但后来我发现，他们说的快，可能不是真的快，我也这么觉得。因为很多时候事情2分钟就说完了，但是电话不会结束。还会继续聊。对，最近工作怎么样？天气怎么样？周末做什么了？有时候聊着聊着，原来的问题反而变得不重要了。我记得有一次，我妈妈给我打电话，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，她只是问我那天下雨了没有。然后呢？后来我们聊了十几分钟，从天气聊到吃饭，从吃饭聊到工作。挂电话以后，我突然发现，她真正想问的可能根本不是天气。只是想和你说说话。对，其实我觉得很多父母都是这样，尤其是孩子离开家以后。我也有这种感觉。小时候每天都能见面，不需要打电话。长大以后，大家住在不同的城市，见面的机会变少了，所以电话就变成了一种见面的替代方式。而且声音真的很特别。有时候看到一句“最近好吗”，和听到别人亲口问你“最近好吗”，感觉还是不一样。尤其是很久没有见面的时候。对，我现在越来越能理解为什么很多父母喜欢打电话了。我也是，以前如果家里人打电话给我，我可能会想，有什么事儿吗？现在呢，现在看到家里的电话，我反而会想，应该接一下，这个变化我也有。因为慢慢发现，有时候他们不是想问什么问题。只是想听听你的声音。对，我觉得这可能也是电话一直没有消失的原因。因为有些东西文字可以表达。但有些东西还是听到声音更安心。
对，今天聊了这么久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，什么事？其实我们每天都在联系很多人，对，只是这些联系很多已经不在电话里了，有时候是在微信消息里，有时候是在语音消息里，有时候是在家庭群里，有时候是在一个表情包里，有时候是在一句吃了吗？有时候是在一句到家了吗？所以电话虽然变少了，但它好像一直都还在。对，快递到了会打电话，外卖到了会打电话，司机找不到你的时候会打电话。家里人想听听你的声音的时候，也会打电话。所以现在如果家里人给我打电话，我基本都会接，我也是。因为有时候听到声音和看到消息还是不一样。对，不过说到这里，我突然有点好奇，什么？不知道正在听节目的你，更喜欢发消息，还是更喜欢打电话？或者在你的国家，大家平时更习惯哪一种沟通方式？如果有机会的话，也欢迎你想一想这个问题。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，感谢你的陪伴，希望你今天过得轻松一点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